孩子咳嗽时，我们应该要注意这4点。首先，饮食方面要谨记3要3不要。先讲3不要：不要吃冷饮或者冷冻的食物，不要吃辛辣的食物，少吃太甜或者太咸的食物。3要就是多吃新鲜的蔬菜和水果，饮食要清淡，多给孩子补水。其次是穿着方面，给孩子选择纯棉的衣物，孩子的日常用品尽量都选择纯棉的质地。第3呢，家里的环境也需要多多注意。首先是床上的用品应该经常性的更换，床上不要摆放毛绒玩具。其次，空调滤网要勤洗，一般开空调季节不超过1个月要清洗1次。还有，家长需戒烟。咳嗽儿童在接触到烟味刺激之后，更容易出现反复发作，甚至伴有喘息。